岸上一艘海龙挖冰的海龙艇出动了，但仔细一看，后方拖带着小帆船在往后瞧，还有一艘国军的橡皮艇在后方随行，戒备守护。澎湖21号上午10点刮起6级强风，有风帆玩家从马公市观音艇船帆训练中心出海操帆，没想到风压太强，发生断桅意外。当时船上的玩家只能凭借人体当桅杆撑起风帆御风，试图驶回岸边。只是整艘船失去重要动力，在马公港外5公里处漂流。正在海上巡弋的一组海龙蛙兵见状，赶紧上前帮忙。刚好我们想要下去练习，压力太大断掉了。我们有当场要感谢他们，谢谢。好在有国军救援，帆船终于顺利上岸，只是重要的桅杆已经弯成90度，应声折断。后面还有一个护佑的一条船在后面，就前后给它保护着。国军的爱护人民的心态这是值得表扬的。海上起风，还可以看到不少风浪板玩家正在进行训练。这次突发意外，有国军热心帮忙，幸好没有任何人员受伤，也让民众直呼国军爱民助民，真的很暖心。华新闻全新启程人郑杨超成澎湖报道。Hello， 我是雷亚，想要抢先掌握最及时的新闻资讯吗？赶快订阅、按赞、开启小铃铛，锁定华视新闻 YouTube 频道。